拿来。已经在录了吗？嗯。高的啊。是啊，开始啊。
我先往前面走。好。啊，国小要过去了。看到没？大车进去一下。对。差不多可以走了。就这样，下一个点。
这两班车越拉越远。过来。懂了。退回去了。先给我这边勾车。要不要拿过来再拍？不要过来了。啊？没有动了。够了，他还是一个头发过去。好，要出发了，人上车。
要下来签的啦。先停一下。这边你先下来一下，我把车子移过去。来走来。哎呀，你要不要把它放好安全帽上面？中间。你要扒它。哎呀。差不多了，60。然后还有一个印象就是他。
数到3哦，1、2。往 K7、K9 K 3 K9以后，有的时候人家这边钓也很危险哦。开了。如果发生像阿里山那种事情，那就很危险。阿里山，对呀，人家跟你照相啦，很漂亮啊。你不是很喜欢照相？哎，照一个手车呢？哎，对呀，在这边站手车，给你照手车。耶，来个。换你照了，跟这样的可以吗？顺便自己拿一根甘蔗。哦。拿你的相机。你拍一张。